今天呢，就来做无硼砂、无胶水的史莱姆吧，用纸做的哟。一开始呢，所需的材料就有搅拌棒和碗，之后还需要洗碗液，然后当然是厕纸啦，因为这个实验是用纸做的。之后呢，就把厕纸撕开两半，因为呢，只有非常薄的纸才可以放在水里面，不然会变硬。之后呢，就加入洗手液。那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按赞并且分享哦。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把厕纸撕开小，然后再放进我们的洗手液里面。喜欢这支影片呢，记得按订阅按钮隔壁的小铃铛，那我每次发影片你们就不会错过啦。之后呢，就开始把所有东西就慢慢的搅拌在一起，记得不要搅拌的那么快，不然呢那些厕纸就会揉在一起。那我们搅的时候记得要慢慢的把厕纸给分开，让它变稀一点。如果你觉得那个洗手液太稀的话，可以加多一点厕纸。那喜欢这支影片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啦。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搅拌到看不到厕纸为止。第二个实验呢，一开始也要是一个碗，还有一个搅拌棒。之后呢，我们还需要一些洗手液。那我们加入相等的分量，就是看你要多少，你就加入多少。哇哦，这个超清澈的洗手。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放厕纸在里面，也是跟刚刚的做法一样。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录到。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加入少许的盐，我建议大家用海盐哦。之后就快速的搅拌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它会变得比较粘稠一点。大家片段真的不见了，我下次一定会检查清楚的。那最后一个实验了，真的这是成功的，而且我有拍到结果呢。这一开始呢也是用厕纸，然后分开，之后呢再撕成碎片，记得撕的比较越碎越好，这样才比较容易融化在那个洗手液里面。对，之后呢我们就要加入一些洗手液。对，然后我们再搅拌，就跟前面的步骤一样，只是后面有一点步骤不一样的地方。所以呢，现在你就要完全搅拌到它看不到厕纸为止。那现在我们就要加入大量的玉米淀粉，对，就加很多，加到完全看不到洗手液为止，然后再搅拌在一起。这个要搅拌的十分均匀，然后把两体完全融在一起为止。那你要搅拌很久的时间，如果你不要搅拌那么久，就搅拌快一点，然后你就不会搅拌的那么久了。之后呢，就会搅拌到现在硬块的样子。那你可以通过这个屏幕去闻到我的房间有多香。就有这样的质感啦。如果还是还没有成为固体的话，可以再加多一点水，不是，加多一点淀粉。之后呢，就可以上手玩啦。那这个其实是一个蛮硬的史莱姆，可是它还是有做成史莱姆了。那今天的影片就结束咯，喜欢这支影片记得按赞、分享，并且留言你们最喜欢什么样的影片，还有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是最重要的，还有我的 Instagram 可以看到更多的史莱姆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